大家兄弟平安，新年快乐！今仔日是2022年第一个敬拜主日，愿上帝赐福每一个咱安静心来陪伴。走啊！全地着向耶和华出欢喜的声，恁着欢喜的心来服侍耶和华，唱歌来到伊的面前。恁着知耶和华是上帝，咱是伊创造的，咱是伊的百姓，也是伊草场的羊。圣诗26首，当阮感谢上帝，会众请起立。咱犹原徛咧用使徒圣经来个别人的信仰。我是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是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女玛利亚出世，
伫本州比拉多林内受苦，顶十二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世人中国话，上天打坐伫全能爸上帝的大病，伊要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事，我信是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国话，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去英文50篇，我来客恁来印。只管上主的神领教我，因为上主有应由抹我，找我去传好消息予善食人，去医治心灵破碎的人，宣布受掠的得到讨放，受关的出家牢，宣布上主恩待人的年，甲咱的上帝伸冤的日，安慰所有悲哀的人，伫西安悲哀的人，予伊华冠代替恢复，欢喜的油代替悲哀，称赞的衫代替忧伤的心。因受称作公义的树。上主在前来显明伊家己的荣光，我要用世世甲伊保想，要甲因立永远的约。因为后代伫列国会得到好名声一声。因的子孙伫万邦嘛会出名，所有看见因的人会承认因是上主祝福的子民。咱来按头祈祷。神在，神在，神在，愿光归乎至悬、至尊、至大的阿爸爸上帝。你的光，你的荣耀要充满伫全地，充满遍照你创造的所在。你的疼无穷无尽，毋望平安喜乐、富足、医治、大快乐的，要伫追求你的人的身上。愿感谢天父上帝伫2021年保守阮每一天都有你守护的平安甲稳定。伫这迎接第2022年第一个主日，阮嘛恳求阿爸爸圣子圣神继续来引带阮，充满着阮的带领，亲像伫天灵共款。伫地面上，做人做事拢甲主耶稣来对照，来讨主耶稣的欢喜。求主圣神来引带阮，又从教会伫即个所在来做盐做光，勇敢传扬基督福音，为主来做干净，时刻来备办家己做主的采用，殷勤来读上帝的话，殷勤聚会，彼此相听，也恳求阿爸爸上帝施恩赐福。22届的长老、执事、各单位的首长，大家同心合意，尽本分、尽心尽力来服侍主，也做油冲教会牧者兄弟姊妹的帮站。祈祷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报告：本会消息，要进入新的2022年，庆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福杯满溢。今年的总会主题是传承上帝国，塑造新秩序。传承上帝国，塑造新秩序。本会目标是尽力丰盛、培种、扩展。但愿2022年会使来挥别疫情的阴霾，恢复正常的生活，并一理上帝所应允的丰盛内底。第二项，本主日第2场的礼拜当中，本会来举行新任的长老甲执事首长甲就任式，名单咱家己来看。第三项，本会定立正月初9甲16，中昼11点半2个礼拜，要伫教会办公室举办2021年伊的年度的财务检查。查账员是严廷伟甲张公成，敬请各位财务人员来配合来送检。第4项，本主日下昼的3点，要伫本会主堂来召开2022年
定期中执会，敬请全体长职出席，单位首长甲同工来列席。第五项，本会定于正月初六暗时8点来召开2022年伊的预算会议。参加的人员出席的是陈牧师、于海平、方立忠、刘明清、陈学良、薛宝林以上的人员。第六项，2022年每日的眼睛事宜开始来购买，费用是400块，这是细本的，一年有4本，大本的是520块。请日本主任来陈百分干事来购买并缴费，小组长会使来合作来一起订购吼。第七，本会定于正月初9上午10点，要伫主堂来举办敬礼方式培灵特会，就是后礼拜的拜第2场甲第3场要来联合聚会，暗时7点半伫敬拜中心来举办敬礼方式复兴祈祷特会。咱的讲师是张建忠牧师吼，伊是北美爱修院的教务主任，敬请兄弟来带导甲踊跃参加。第八项，本会2022年度逐项的奉献袋啊、姓名编号拢一定写好啊，敬请兄弟会使伫第二楼伊的迄后壁迄架啊吼来索取吼。为了我们爱惜资源吼，咱请兄弟来重复使用。咱若要奉献，只有要编号，咱若来找陈百分干事吼。具体消息，合作社社员的大会定于正月的23号下昼的2点半，要伫本堂的召开，1点半就伫副堂遐来报道，敬请社员来踊跃出席。助学贷款开始吼，这是免利息的这是有一个额度的，咱来兄弟要来申请的吼，不管是公立还是私立，拢会使，只要是社员吼，拢会使有意愿的，拢会使去合作社来办理。喜事本会陈永生弟兄的第2号生陈伟豪弟兄甲陈乃玲姐妹，要伫正月初8上午10点，要伫主堂来举行结婚感恩礼拜，愿主祝福这对新人。第三项，曾爱玲幸福学堂要伫正月初4下昼2点来举办延缓私人课程。这个课程的名字叫嘉禾谷宫本式音乐照顾，且有报名的长辈准时来参加。以上教界消息，咱请陈牧师。好，多谢。咱教界消息头一点就是若有买即个高岛屋吼，报关餐会会参观的兄弟吼，今日下晡5点半伫林芳宫的餐厅吼，请大家准时来参加来关心伫高雄，为着咱高雄祈祷守望即个祈祷的中心。第二就是咱高雄中会第92届第1次的议会，伫正月初4，就是拜二上午9点伫家庭教会召开。咱教会的教牧团甲咱的代志长老余海平长老会代表出席参加，敬请代祷。头拄仔咧报告中间，迄个第3点吼，消息第3点，应该是正月初9甲23吼。因为迄是礼拜日吼，有2届的办公室的即个检校吼，所以这是迄个数字毋对吼，更正吼。请咱各单位若即个校行吼，会当伫即个时间吼来送检，咱会检校员会甲咱检查吼。好，多谢。今仔的经文是伫腓立比书4章第1节甲第9节。白话字229页，台语版是228页，好好版是280页。腓立比书4章1到9节，我来读，恁来看。所以我着听所羡慕的兄弟，做我的欢喜，做我的免流的。所听的着安尼徛在伫主。我囥犹阿爹，搁囥孙道基。
着动心地主，搁真诶同伴，我也求你帮赞即两个负责人，因为因捌甲我同出力伫福音，也甲各里面以及其余甲我同着魔的，因诶名记伫换命诶册，着常常点地主来欢喜。我要搁讲伊着欢喜，恁诶孙娘着对众人显明主君了。一概免得着挂虑，独独万事着用祈祷、恳求、甲感谢，将恁所求的摆入伫上帝，就上帝的平安搬过一切人所想会到的。要伫基督耶稣保守恁的心、恁的念头。但兄弟啊，结尾来讲，既若真实的，既若可敬的，既若公义的，既若清洁的，既若通听的，既若好名声的，若有啥物德行，啥物通学乐，这会恁着少年。恁对我所学习、所领受的、所听见的、所看见的，拢着行，就守住平安的上帝要甲恁伫地。以上，学乐咱请少年圣歌队。感谢主，讲到咱请陈牧师，无论如何呗。咱迄个牧师要讲到进前吼，我爱特别讲咱教会的信徒顾张杨秀芳姊妹伫拜五已经举行退休告别礼拜感谢咱教会兄弟的关心带导甲帮赞一切拢非常的顺遂带送家极大安慰。今日吼伊的家属吼美惠执事甲迄个关平兄吼，因的家庭甲伊后生囝婿拢伫遐，咱请伊徛起来吼，嘛甲大家答一个谢地多谢来好，愿上帝好，请坐，愿上帝祝福伫即个家庭，也会当得到圣神的安慰，也会当继续军队老母好的信仰来跑走属天的道路感谢主吼。咱已经踏入2022年已经今年是中华民国是711年今年是正月初二
咱甲咱的隔壁讲新年快乐，感谢主吼，祝咱伫111年吼111吼111吼，迄早开车转去看到，头前这车1111吼，哦，这车牌真好吼。对咱来讲，这个伊就是独一真的上帝。咱应该甲独一真的上帝会当相对者，安尼咱相信咱头前的道路，咱甲人的关系，咱所做的代志，人拢会当真顺遂、真亨通。愿上帝祝福咱伫新的年会当咱阿未换迄个牌吼，会当进入丰盛倍增扩展，敢有啦吼。咱来读咱的目标啦吼，迄个进入丰盛，倍增扩展，搁有进入丰盛，倍增扩展。感谢主吼，咱当然咱伫旧的年吼，实在即个疫情吼拢袂煞，大家实在为着即个疫情吼。真困难，真艰苦，真无方便，当时上帝嘛爱互咱学习吞忍吼。即个世间的变化，互咱知影讲主过来的日子近啦，咱着爱搁较警醒祈祷吼。即个世间的变化，咱袂当想象吼。昨我看迄个新闻的报道吼，伫迄个德州的所在吼。落迄个雨，什么款雨呢？敢有看到迄新闻？鱼仔雨啦，鱼仔雨你敢捌影？鱼仔的雨，因为这光烈风甲这个湖的海这鱼仔拢架起来，为天顶哪能落雨落来，所以奇怪，那秀水哪有鱼仔？为个长头，为这鱼仔安尼。摔落来，即款的景象咱是毋捌看的所以这个世界变化是非常的大，但是无论什么款的变化，咱着爱对上帝有信心，着爱当倚靠上帝伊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上帝。咱当代志就是爱向伊求讨，咱向伊祈祷。有一个人咧祝新年我感觉。写得嘛真有意思所以我即个讲你所坐2021班次的这列车已经到站，你着爱整理你的行李甲心情。即马要坐2022班次的高速列车，这个列车对心想事成这个站发车。要到幸福圆满的站，所以伫这个过程中间，这坐车的人唔通带消极、埋怨、生气、惊吓、烦恼、伤心、艰苦，这危险的物品上车。你着爱来带微笑、健康、平安、知足、快乐、感恩、热情。奉献这个保养品来上车，你的车会经过心上站、思想站、学习站、成长站、修养站、坚持站、梦想站、成真站、幸福站，最后到圆满迄站。祝大家新年健康平安如意这个。祝福我感觉读了感觉真有意思未来如何咱唔知影，明仔载安怎咱唔知影，但是咱会当选择，咱袂当选择天气，咱会当选择咱的心情。咱有时无法通选择环境，但咱会选择咱的心情。所以今日牧师读菲律宾传圣经用这个题目是伫
伫12月30，咱的早祷吼，圣经就一段。啊，迄阵上帝互我的感动领受就是讲，无论如何，无论如何，吼无论如何，你着会安怎的，吼所以我伫我的这个咱的粉丝专页吼，牧师着写者讲，迄个无论如何爱安怎吼。上帝啊，伫新的一年吼，无论如何爱学乐，爱感恩，爱欢喜，爱祝福，爱刚强，爱坚持，爱三听，爱合一，爱赦免，爱同心，爱三念，爱礼拜，爱奉献，爱读经，爱祈祷，爱交托。无论如何，咱就爱来信靠，咱就行好，咱就来报道。这就是一个新年吼，咱有一个心愿咱有一个祈祷咱毋望无论如何环境是安尼看起来也袂当讲真乐观未来这个疫情要偌久也无人知这个世界要发生什么代志嘛无人知影，但是无论如何，咱会当选择咱透过今日所读的这段圣经保罗吼。小菲律宾教会批保罗是伫加角的批信，这个环境对保罗来讲是真歹的。伫加角内底哪有可能真好？就是互软禁吼，嘛是无自由这个环境是真歹的。毋过保罗吼，伊就是做选择，信仰就是一种的选择。信仰就是互咱会当有迄个智慧，通去选择上帝所欢喜的。所以，咱来读迄个《帖撒罗尼迦前书》第5章16到18节吼，就讲，咱着爱常常欢喜，咱着祈祷无煞，咱着凡事感谢，因为这是上帝伫基督耶稣内面吼，对咱所定着的旨意。上帝爱咱是会当欢喜，上帝爱咱会当祈祷。上帝爱咱会当感恩这就是咱的信仰，咱的选择。所以咱今日读的圣经保罗头一个是咧讲到无论如何，咱应该着爱同心，咱着爱同心。这个圣经伊讲到菲律宾的教会实在是伊的欢喜，是伊的冕旒。当这个教会会当行伫上帝的心意，会当听主的教诲会当照上帝旨意去行时，使徒保罗伊迄个欢喜是袂当比的所以伊讲，这兄弟姊妹是伊的欢喜，是伊的冕旒。所以伊虽然伫这个遮歹的环境，毋过看到这兄弟姊妹会当伫信仰徛在。所以讲兄弟啊，恁着爱靠主来徛在，恁会当徛在。即马即个异端逐所在，即个世界声音常常就是要甲恁引诱，要甲恁迷惑，要甲恁试探。撒旦魔鬼若像即个好狮要甲恁吞食，总是恁若会当靠主，恁就会当徛在。保罗伊上界大的欢喜就是。我传福音，互恁，恁伫即个所在敬拜上帝，恁伫即个所在传扬主的福音，恁伫即个所在为主做见证，恁会当赢过所有遮的异端，所有遮的环境，恁会当靠主徛在。所以保罗大声讲到，伊对这个教会，伊的欢喜，伊的期待。但是伊搁刷落去，就是苦劝讲这个幼儿爹甲顺道基，劝勉因伫主内面会当同心，因为这个幼儿爹甲顺道基，当然就是菲律宾教会两位姊妹同工。
因会当做同工，就是因真热心真疼主。啊，毋过因两人意见袂使会合，所以至到因两个人有摩擦有冲突，袂当同心的结果，当然就影响到教会。恁拢是教会领袖，恁两个袂当同心，所以教会就乌烟瘴气啊。所以保罗不得不伫即个公开的会中间来提即件代志。所以讲，我嘛求甲我同陪担的，即个人其实就是以巴弗提，即个是一个听主保罗的同工。伊讲你着爱来帮助即两个妇人啊，互因会当伫福音的顶面，甲我三甲来调和，毋通一个间意见袂合啊，定定冲突，定定带来过教会歹的气氛互即个教会袂和谐。伊就是劝勉即两个妇人毋望即个以巴弗提会当来甲伊劝勉互因会当和，因为因过去就遐尼疼主，遐尼热心，甲我同工毋望因会当继续安尼搁若因搁有结里面，搁有真侪甲伊三甲做工的，相信因的名拢伫活命册顶面，因拢会当得救保罗对即个以巴弗提，就是真正甲伊会当同心同工会当斗阵伫福音来调和的。即个三甲背一个担，意思是若甲讲两只牛咧背担一只牛背担搁两只，就加足轻松的。即就是讲，咱来会当同心，咱毋才会当同工我做你的支持我，你做我的支持你，毋是讲我咧做你甲我嫁，你咧做我咧嫁。教会迄教会拄着即款艰苦的教会真艰苦教会特别有时要聘牧师的时分两边，这个讲要聘伊，这个讲要聘伊你要聘伊，阮无甲你赞同；你要聘伊阮也无甲你赞同。教会就挺摆那咱的国家有时这党咧执政，这党就甲反对；这党咧执政，迄党甲你反对。国家常常就是内耗，袂当进前。咱感觉足可笑的。大家来当同心共同来努力你咧做，我甲你支持，我甲你鼓励；你咧做，我甲你支持，我咧鼓励。安尼咱大家都是做得足欢喜、足快乐。安尼做个迄个做工的各项，就会足好的。所以保罗足期待即间的教会恁拢已经领受即个福音，领受即个救恩，恁拢得救，恁着活命册拢有份到底是咧争啥物？天顶都有恁的名，你伫地面上是咧争啥物？恁应该着爱和睦，着爱三定，着爱同心，安尼即个教会才会当来进步。所以这就是咱今日咱来学的功课。夫若同心迄个乌土会变黄金即个家庭若大家会当同心，即个家庭就发展；即个教会会当同心，即个教会就发展；即个国家大家会当同心，即个国家当然就会发展。所以无论如何，咱来同心。第二项，咱无论如何爱欢喜，爱喜乐。所以保罗讲，恁着靠主来欢喜。我搁讲，恁着欢喜。保罗讲，恁得即个就是一个命令啦，要恁就是爱，这是一个命令，对上帝的命令，表示恁既然敬畏上帝、顺服上帝，恁应该着有即个关心。上帝的意思是爱咱会当欢喜，即个欢喜的根源是对上帝来。我搁要我的欢喜是咱的亏力，所以咱着爱常常欢喜。咱就常常欢喜，这是主的旨意。要得到欢喜的秘诀，就是爱倚靠主。若靠人就欢喜袂起来，爱倚靠主。任何的环境，毋是看环境，毋是看人，是因为主来欢喜，主点伫我来欢喜。我若常常亲近主，伫主内面我就有喜乐，搁我喜乐会当满足。我甲主的关系若深，我的喜乐就若深。兄弟姊妹，咱免爱同心，就是我若爱会喜乐，喜乐，咱若有欢喜，咱就会欢喜斗阵，搁刷落去，
你讲咱就爱会当谦让，会当谦让。其实爱谦让，才会当动心嘛。会当动心，才会当欢喜啦。所以牧师有时咧定咧讲，这个喜乐这字joy， 这句实在太好了。这个这就是Jesus 耶稣，咱就爱将荣光荣耀归予耶稣。all 就是 others， 别人，咱就将功劳归予别人。这个 Y yourself， 你家己啊，咱将迄个喜乐欢喜来归予家己。咱若会当安尼你咧服侍，绝对是真快乐的迄个林面顶咧担头，应该是阿妹你看伊拢定足喜乐的荣光归予耶稣，功劳归予别人，莫抢功劳啦，莫要夸口家己的荣耀啦，安尼你就足欢喜的。你若想要做大，想要乒乓家己，要夸耀家己，要抢功劳，你逐工就足艰苦过日啦。但是你若会当荣光归予耶稣，功劳归予别人，你会欢喜快乐到不得了。所以刷落去就讲，无论如何，咱就是爱谦让啊。伊讲，你着互众人知影，恁谦让的心，主已经近啦。这个当要甲当，这拢是命令，这毋是袂甲毋袂爱使，毋爱使，这毋是啊。你若无要动心主就足艰苦啊。你若无要喜乐你服侍就足艰苦啊。你若无要谦让就足恶动心嘛，就欢喜袂起所以。迄谦让，若无顺来讲伊的原则，有足侪代志，咱拢毋免计较甲遐清楚。无你艰苦，别人也艰苦别人艰苦，你嘛是艰苦。你着会当去包容别人的缺点，别人的错误，都无一个完全的，无一个完全。当你咧讲别人的时，就是咧讲你家己。但是你足爱讲别人，你无咧看到你家己。你着看到人目睭内的草油，就无看到家己的目睭内影茶。你感觉别人无好，你要安怎会当去评定人？你袂当代替上帝。但是可惜就是人就是定要代替上帝咧。大家拢感觉伊就是标准的，我就是完全的。你着爱像我安尼你着爱像我安尼你敢会安尼？咱就真容易就变做去要求别人，迄就是律法主义。律法主义就是要求别人。保罗咧，这个福音就是要把这个律法主义摕掉。若果是律法主义，就毋免福音毋免救恩毋免耶稣基督救恩咱就挖靠律法来得救。但是都毋是咧。所以律法主义的人就是迄个福音。保罗讲：哇，惨啊！我传福音互恁结果恁搁倒转律法主义，迄个教带甲教会就是安尼。咱咧徛条伫真理的立场无毋对，毋过先有稳定，才有真理。你若是干那真理，照律法，人拢要求看人安尼袂使，迄样袂使，安尼无法通谦让，无法通谦卑，无法通忍耐，无法通来让步，安尼就足艰苦过日子所以一个会晓喜乐的人，一定是会晓谦让的人。若毋会晓谦让的人伊即个也要掠，迄个也要掠伊欢喜袂起来，足艰苦。所以咱今日做一个上帝的百姓，咱伫新的年，咱要会当过着真喜乐咱的生活真蒙福。咱就会当为着别人来设想，咱就有即个谦让的心。无论如何爱谦让。第四个，无论如何爱祈祷，无论如何爱祈祷独独一概无得挂虑，凡事只着恳求祈祷，感谢，将你所爱甲上帝讲。咱的主耶稣甲使徒保罗，就是咱上界好的模范。无论体到旷野，白祈祷，
还是保罗伫什么时阵就是祈祷，就是来到爸面前，才着恳求祈祷感谢，将你所要爱甲上帝讲，享受平安的上帝，伊要伫基督耶稣保守咱的心、咱的念头。遐尼是咱的生活中间，无论咱的大大小小的代志、家己的代志、家庭的代志、教会的代志，什么款上帝国的代志，咱毋通用咱自我中心。我要来负责，我要来担当，我家己来烦恼，这种的是无采讲的，这是无采讲的。咱应该伫当代志，咱就是来甲上帝讲，咱就是来祈祷，咱就是来祈求，咱就是感谢上帝，相信上帝的保守，相信上帝的引带，相信上帝伊所要成就的是上介好的。伊的方法上介好，伊的方式上介好。当咱会安尼，我相信咱凡事拢会平安。有时上帝无的确是照咱祈祷的来成就，无一定照咱想的来成就。毋过上帝的确有伊美好的旨意，咱就是有任何的担头，伊嘛会替咱担当。兄弟姊妹，咱应该着爱单纯来信靠主，当代志着爱祈祷，着爱祈求，着爱感谢。我最近读这个为美国倒转来这个 IHUB， 就是国际祈祷中心有一个中文部主任叫林可。伊虽然有得了癌症，佮得到 COVID-19， 但是感谢主，主保守伊。伊平安返来台湾，但是伊有真侪试炼艰苦，但是伊永远专心祈求上帝。伫咧分享伊的信息中间，有讲到伫美国，伫迄个 North， 迄个Georgia所在，有一个牧师叫 Todd Smith。这个牧师有带领迄个教会有一个真大的复兴，伫3冬久带领15000人来信主。现在这个牧师会当上帝介三角地会带来遮大的复兴，因为这个 Todd Smith， 伊就是有一粒真单纯清气的心，长期就是渴慕上帝，祈求上帝，常常渴慕上帝，祈求上帝，来到上帝面前祈祷，有上帝的同在，所以上帝的工作就足大伫伊的身躯顶。伊讲这个牧师伊的祈祷大概有3项，就是讲。伊敢若单单来祈求主的面。咱有时基督徒还是教会长期今日咱足侪要做中心迄天我讲笑讲，咱要社区要发这个礼券迄个低收入户为中心我讲叫伊来出来对就讲我敢有啥物代志通做？讲迄个有事做事没事壮气势有代志做代志，无代志。今日教会这个代志，大家就爱出来关心。我知做中心乐位的担当这样担样就拢到尾会真忝，就人拢无爱出来，尽量莫出来，出来真忝但是你当一就是有时你出来就是有意义，无一定要做什么代志。兄弟姊妹，咱迄个拜三祈祷的拢无啥人祈祷，来遮祈祷我来遮敢有啥物？敢会天顶，敢会落什么？迄宝贝来嘛买啦，嘛无买什么物件互你？上帝的主权，但是你来见主的面，你来遮主就欢喜。咱的囝儿倒来厝敢有啥物代志？嘛无啥物代志倒来就欢喜看到这个囝儿是一个欢喜咱的上帝嘛是安尼咱上帝嘛是，所以这个 Todd Smith 就是互上帝欢喜的人，定定祈求伊的面。佮伊诚做接待上帝荣耀的人，互上帝荣耀定定充满，诚做一个互上帝荣耀充满的人，诚做一个互上帝荣耀充满的教会。这教会无复兴就无可能，无复兴无可能。充满主的荣耀，充满主的同在，大家足相听，大家足喜乐。这个所在就有神业技术。第三讲，伊求主伊咧祈祷讲求主无条件来清理我的心，主我的心若无下伫你的，你拢会当甲扫除。遐个意念，
遐个想法、遐个做法，吼，甲扫除。咱足侪时阵拢有足侪吼，爱互主清理的。迄手机若无删掉的吼，袂结果子啊。咱这心若无清清的吼，袂当见到上帝面啊，袂当见到上帝面。所以这个教会足侪祈祷，一礼拜吼6天爱拢咧祈祷，啊礼拜日就得救人就一大堆啊，就伫遐洗礼啊。有一款的教会，就是单单祈求上帝面，接待上帝荣耀，互上帝不断来清理咱。兄弟姊妹，咱无论如何，咱应该祈祷。过来，咱无论如何，咱就爱来孝念。第八节讲，我还未讲袂了话，就是既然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气的、可爱的、有水命声的、有啥物德行、有啥物恶乐，这个代志恁拢着爱孝念。这个孝念吼，就是恁爱关心，恁着爱来详细该了解一下，恁着爱甲考虑一下，恁爱甲计算一下，吼。咱若咧要做生意卖物件吼，着爱精打细算吼。到底我会赚的偌济，我是要搁挣偌济？我挣甲一大堆也卖袂出去就了啊！吼，我着爱算，我着爱算。所以，咱有啥物款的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气的可爱的、好名声的，啥物德行，咱着学了，咱着孝念。就是讲，若有迄个，互咱感觉真，互咱敬佩的代志，感觉真正直合理的代志，感觉迄个清气、圣洁无瑕疵的代志，互人欢喜的事，咱是通欣慕的代志，大家咱着爱来学了、来报用的代志。这个是真有道德的勇气、真超越的代志，得到人学了的代志，咱着爱来想，咱着爱来学，咱着爱来传。因为当咱咧想这个代志、了解这个代志，咱就会受激发、受影响，咱的属灵的活命就会得到好的造就。我相信教会内底有真侪是感觉会值得咱学习、值得咱学了，咱就会真正爱甲斟酌一下，咱就甲听一下，因为伊咧讲的，甲伊咧做的拢同款。会使去迄个咱即马今日要新上任的这个民权执事吼，伊伫海军的服务，会使早倒会是足少人爱伊处理，但是伊嘛是爱好好陪伴，分享上帝话，做见证，伊逐概拢有做见证，伊讲伊祈祷，上帝安怎听伊的祈祷，实在足困难，海军的逐概船出去拢出问题，这个机械拢出问题，逐概找无出，逐概。这个任务到伫迄身躯顶，要安怎？遮大个代志，伊着谦卑伫上前面祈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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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祈祷。上帝启示感动讲你去看什么所在？这甲看着讲有影，一个机械遐大，一个这个遐大，迄只真正出问题，还溜溜。所以着好佮定睛甲修好了，佮试验看卖，出去平安无代志，佮出去平安无代志。问题出伫遮，所以伊就开始教真侪人讲，恁这船，这个船有代志，你着爱注意这个所在。所以我听伊足侪见证，我看伊咧讲话，甲伊咧分享。坦白讲，我着会甲思想，我会甲斟酌，我会甲注目。伊是我足钦佩的人，足钦佩伊所咧做的代志。我感觉上帝一定足欢喜。所以咱来用伊学习，这就激发我，激发我。毋是讲我牧师了不起，牧师无啥了不起，牧师看到伊牧师足尊敬伊，牧师伊就是激发我，伊就是影响我。你甲看伊有遮水的信仰，伊拄着代志会晓安尼去面对，安尼祈祷，我非常欣赏伊，我着敬佩伊，所以我就是会学习伊。咱无论如何，咱得爱想这好的代志。上尾就是咱无论如何爱实行，爱去做。恁伫我身躯顶所领受、所听见、所看见，这个代志恁拢爱去行。守住平安的上帝，就甲恁三甲伫地。伫我的身躯
你会当看到即个信仰的栽培无？会看到属灵的供应无？会领受属灵的供应无？会听到真理的教导无？会看到迄个好的、迄个模范无？好的行做无？当咱会当有遮的人做咱的模范，做咱会当，无论是咱会当对学习、对领受、对看到、对听到，咱若会当真正去行，安尼，咱毋是干那只有伫迄个道理的顶面来应用来带领别人，咱应该着爱将咱的行道来真正真做更较侪人的帮助甲祝福。所以使徒保罗伫遮咧甲恁讲，其实一个基督徒成功的基督徒，种成功的属灵的领袖，至少有4项。你着要有丰富的真理的知识通方学习；你有丰富的属灵的供应，互人领受；你有丰富的迄个福音的传达的能力，互人听见；你有真水的你的行做模样会当互人看见。当你安尼时，你若会当行这个好的代志，常常去想过去做。当然，享受平安的上帝，的确甲你三甲彼得，那甲这个托德史密斯，上帝甲伊三甲彼得，上帝荣耀伫个身躯顶，上帝彰显伊的荣耀时，真侪上帝荣耀就彰显出来，这个教会就真大的复兴。兄弟姊妹，咱要踏入到伫这个已经踏入到伫2022年，求上帝帮助咱，互咱真实会当不管环境如何。环境安怎变化求上帝，互咱会当像今日圣经讲的，无论如何咱爱动心，无论如何咱爱喜乐，无论如何咱爱祈祷，无论如何咱爱谦让，无论如何咱就是爱笑脸，无论如何咱就是爱去实行。我相信，享受平安的上帝，的确要甲你三甲彼得，三甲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感谢你，互阮今日透过使徒保罗写腓立比教会批来激励阮，互阮真实会当超越环境，超越阮家己的限制，互阮会当互主点伫阮，互主做这水换命，拢会当充满伫阮，互阮会当侍奉上，阮甲人会当同心，阮会当有喜乐，阮会当谦让。主啊，阮会当祈祷，阮会当笑脸，阮会当去行。阮相信你要甲阮同在，你要祝福阮，无论是阮家己、阮的家庭、阮的教会，以及上帝你的国度。主，阮感谢你，听阮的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感谢主陈牧师甲咱美好的分享。咱来唱回应时，咱着信靠上帝。会众请起立。来
弟姊妹，咱伫主的面前，咱三甲为着咱22届的中级，今日要奉立、设立，还是上任单位的首长来上任咱来祈祷，互因会当做好上帝的车用来兴起主的教会。咱也为着即个世界疫情也未停止甚至真侪所在真严重，咱来祈祷，也特别为着台湾祈祷。今日是即个新年假的上尾一天，求主保守一切出入拢会当平安。为着咱下暗有九斗屋的募款餐会，毋通透过城市的即个祈祷中心，为着城市守望祈祷会当得到兄弟姊妹会关心奉献拢无拄着欠缺。咱三体祈祷咱也为着每接受的妈妈受主警调已经办理清楚，但是为着即个家族来祈祷，求上帝带领因会当敬畏上帝，来行主的路。咱也为着余牧原长老伫将有一事，后要即个胆的手术，咱也替祈祷。有即个国民弟兄受主警调为着伊的妈妈求主安慰，伫迄个油厂要举行告别式。咱所知影软弱的，还是咱有啥物款的病痛，带来到主的面前。伫新的年，咱也向主求祷，举起咱的双手，呼叫主三声来祈祷。哦，主啊，主啊，主啊！亲爱主耶稣，感谢你，互阮踏入新的年，互阮今年会当进入丰盛，会当倍增，会当扩展。可是主，阮特别爱为着这个疫情，你祈祷，求你怜悯，求你施恩。有这个疫情会当紧紧来停止，主啊，世界恢复应该有的秩序。主啊，阮恳求你怜悯，主啊，阮伫台湾求你也看顾，保守阮平安。主啊，这个新年，主啊，有一个出发，求你也保守，出入拢平安，出入拢幸福。主，阮也为着阮22届中级，今日要奉立设立上任，有单位首长的上任。求主你拢同在，求主你拢赐福，求你施恩透过这个仪式，圣神运行你的心顶，互因做你好的者。主啊，阮有做软弱的肢体，求你怜悯，求你医治。主啊，每人长老，求你医治。主啊，阮为着国民弟兄，主啊，为着希望这拢受主敬仰，安慰因的家庭，安慰因的家属。甲因同在，我们当靠着你的德行来行头前的道路。主啊，兄弟姊妹，新的年，愿你施恩来带领，互阮会当行伫主你心意的路。主，阮多谢你，主，阮将当代志带到你面前，给你感恩同在。主，阮感谢你。主，阮感谢你。你讲，祈祷是阮做的代志，信也是你所做的代志。互阮会当常常来到你的面前，祈求你的面。主啊，你应允讲，求着得着，找着拄着，拍门就甲因开门。虽然阮无好，你也搁用好物件互阮。主啊，你减无用你的圣神赏赐互既然求叫你的人。圣神啊，求你用讲不出的土气也替阮祈祷。圣神啊，你安慰伫侪侪有拄着死失的家庭。圣神啊，求你会当用你的权能来医治侪侪软弱的肢体。主啊，你也听阮的祈祷，无论阮拄着的是艰难、困苦、困境，总是主靠着迄个赏赐阮开力的。阮凡事拢会靠着你，阮的确袂较赢。主啊，求你伫新的年带领阮，互阮头前的道路有你的同在，有你的祝福，甚至福杯满溢。主啊，阮的新的年会当进入丰盛，阮会当倍增，阮会当扩展。主，阮感谢你，听阮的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坐。咱请技术来收奉献。
咱来吟方言的诗。我的情愿和你，愿做龙潭的记忆。我的在情看万眼知其故。请说，阮感谢了主，接着阮透早牧师的分享，上帝的话语，互阮来遵守、遵行主的教示。阮感谢了主，你后，互阮有得活在的能力，互阮伫奉献伫教会逐项的事工来使用，互阮来温勤来做工。感谢主是阮互每一个兄弟姊妹的身上，守住每一个家庭。也互阮的社会、阮的台湾拢得到平安。感谢了主，互阮有30杯、60杯、100杯的丰盛伫每一个人的身躯顶。感谢了祈祷奉靠耶稣的名，阿门。祝福秋庆。咱恁通平安去，互恁伫2022年会当进入丰盛，互恁所做当代志，拢会当倍增扩展，恩上加恩，力上加力，福上加福。但我将恁交伫爸囝圣神三一体上帝慈悲保护圣手，互恁头前的道路满满伊的恩典，伊的祝福，福杯满溢。啊，愿主赐福保护恁，愿上帝阳光遍照恁，也用慈悲款待恁。愿主耶和华常常看顾恁，赏赐恁平安。阿门。请坐。咱第一场的礼拜到这，愿上帝祝福每一个人。